听不懂啊？啊！我跟你说多少次了，不能在家里抽烟。我就抽咋的？再犟嘴，再犟嘴啊！还在家里抽，我惯着你啊！弟妹多大肚子了，不知道啊？那咋了？那我抽咋了？还有啊，以后你上完厕所的时候，那马桶能不能擦擦呀？啊，天天弟妹追着你屁股伺候你，没完了你啊！哎，我就不擦，我就让我媳妇擦。我娶他媳妇干啥？我娶媳妇干啥的？我看你要干啥？你到底？就找茬是不？你找我看你要干啥？你说话呢，说呀。不找茬吗？咋的？这个不合适了？啥意思啊？我1.86米，你不用量了。姐，我错了，给，能不能改？能。